香港复活节，现在很多香港人过来来上配件。我们这边的店都是开了很多年的，几十年的店，熟客是也是非常多，现在折扣非常低。像我们在那个香港那个香港 YouTube 啊做广告，价钱是菜丝折扣都3.5折起。嗯，